欢迎收看1岁6个月宝宝感冒咳嗽期间1日3餐2奶的日常 vlog。一觉睡醒7点30分了，先安排180毫升奶。最近生病奶量都下降了，炫完主动上交奶瓶。7点40分来洗漱，用含氟牙膏刷16颗小牙，好像有一点点会吐水了。洗小脸，擦干后抹香，做好保湿，小脸白嫩嫩。8点吃感冒药，每次吃药是一大难题。必须得硬喂，自己喝不了1点，然后趁着早上天气凉快，赶紧出来溜达。小姨带着坐电动车兜风了，不想戴帽子就自己拔掉。在蜜雪买饮料，晨就玩了一会，扭脸就来到了水果店，霍人家的桃子。9点30分吃早饭，苹果山药饼搭配暖糊，100克山药去皮上锅蒸熟，然后压成泥，放适量苹果块，25克低筋面粉，用手揉成团，取一小块出来，搓成圆球，再压成饼状。整理一下边缘就可以了。辅食锅刷油，放入小饼，搞点黑芝麻在上面，小火煎至两面金黄熟透就可以了。冲个1升圆暖糊，倒入适量的开水，搅拌均匀至没有干粉就行。早餐搞定，晨迫不及待的就吃上了。可能出去玩的有点饿了，一口接一口的。他的感冒算是好的差不多了，但还没有完全好，食欲也不稳定，一会好一会坏的。12点吃午餐，番茄土豆焖面，土豆和番茄去皮切成小块，锅里倒辅食油，油热放葱花爆香，倒番茄块翻炒出沙，再倒土豆翻炒至断生，加入适量清水，盖上盖子煮10分钟，放入宝宝面条搅均匀煮3分钟，来点低钠酱油松鲜和盐调味，出锅前撒点小葱花就可以了，软烂入味，超好吃。开饭喽！咳嗽期间不能吃鸡蛋，就可以做清淡好消化一点的辅食。每一个面条都裹满了汤汁，特别入味。晨一口接一口。12点45分进入午睡模式，睡醒3点多就直接来玩滑滑梯了。下午天太热了，根本没法出去，多亏家里有这个滑滑梯，让晨在家也能玩得开心。玩了一会，吃点玉米垫吧。晨可喜欢啃玉米吃了，水果味得很嫩，很好吃。完事又喝了这个苹果4神汤，都是配料干净的。6点吃晚饭，黄瓜馒头搭配山药莲子粥，取25克的黄瓜皮，加100毫升清水，辅食机搅打成汁，加0.5克的小苏打固色，过滤出100克的黄瓜汁。今天用辅食机和面试试，200克面粉加2克酵母，倒入黄瓜汁，搅打均匀，取出放在碗里，再用手揉成面团。包上保鲜膜，静置10分钟，放在揉面垫上，多揉一会，揉至表面光滑细腻，再搓成长条，分成大小均匀的小剂子，像这样从4周团成圆球状。整理得更圆一点，1个生胚就做好了，放在蒸屉上醒发至2倍大。醒发的时间来煮个粥，山药莲子粥，按照屏幕配比，加500毫升清水，盖上盖子，选择7倍粥模式。馒头醒发至轻轻按压回弹就可以。水开计时蒸15分钟，焖3分钟就好了。蓬松暄软，这边粥也熬好了，软糯营养又好喝。干饭人上线，晨的食欲总算是好点了。这个黄瓜馒头一口下去，满是黄瓜的清香，松松软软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晨直接炫得停不下来。吃完晚饭出门散步喽，总算凉快一点了。晨各种溜达，自己爬楼梯了。前2天下来玩一直让抱着，今天终于自己能玩了。宝宝感冒真的太难了，自己可以爬着滑下去。玩累了喝口水，然后就回家喽。晚上9点喝180毫升奶，炫完睡觉。